你真的很会骗人，居然装成无知的游客。其实你从小就住在泰国了。什么骗人呢？你一个人就把所有的话都说完了。如果你介意我在泰国的爸爸，你也应该会对我很介意。但你有我们家的血统，有惠山的血，有我的血。 如果你不愿意接受我身上留着的血统，那我也不会接受你身上所留着的血统。你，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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